吧。挺适合婚纱摄影师。哦，你可以试一试。哎呀，三百万。怎么了？拿给我看。就这样。啊。这样往里放馅儿。可以。你一定要自己。你到时候上台做。这样的。啊，你要那样的。哎，行了，可以了。嗯。别放太多，太多不好包。太多吗？不多，没事儿。这样的。对，等一下我教你啊。哦，你给那馅儿都搁到中间，对，搁到中间，然后从这一下，这边让它收紧，这边让它松，上边让它松，对，两下，这样一折，哈哈，这馅儿往里头放吧。这不也行吗？哎，这是斯洛伐克的，斯洛伐克的，不是中国的。哎呀，可以，不可以，我不好。你自己包吃会很香很香。不好不好不好，在。我们家，你知道是什么那个？啊。我们的国家是pierogi。pierogi，这个是饺子。这个是饺子，对。对，现在。对，把馅儿往里放吧。太多。只要面。所以。对了，哟。这边往前推的就准了。这玩意儿看着会。可以吗？啊，可以。可以吗？可以。非常厉害的。下一个我再教你这种，看看啊，这样。啊！对，明白。哎呀，漂亮！我做这样的，这样漂亮。对，好看。看看。哎呀，这个不行吧？这个不行。好玩。还有这样的。你还没等学会那个，还要学好看呢。那屋今天修什么呢？会了，会了，已经会了。会了，不好。这样。可以，那就可以。在你们家那边。我们叫pierogi，这个是pierogi，但是不是这个漂亮。哦。哎呀。现在这个吧，你还可以学这个，学这个，金老师，看吧，这样，这样很快，对，这也好看，这个好学，可以这个，哎，你这面都挺好的，这面这么筋道，你专门搅的面？对，搅的面。哎呀，等你回到你们国家，你就给你的女儿们包一次饺子。这个馅儿你会做吧？用你们的国家那种菜什么的，什么菜都可以。对。做一种馅儿，然后回去你就给她这样做。我会做巧克力。啊，会做巧克力啊。巧克力的。对，我的孙子，对我孙子我给。嗯，这。我救啊，季老师。我救了，大姨。你救完了，你再赶，你够累的。还行吧。真是动手晚了。没事儿，本来就要一起包嘛。本来就是等金老师，要不然包了。所以你们饿了也别怪我啊。不饿，这饿啥？有点晚了哈，饿了吗？不是很饿，不是很饿，还是饿了。午饭我吃了。